主料：脆皮蛋200克，鸡蛋黄一个。辅料：油、盐、生粉、面包粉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脆皮蛋，对勾，切大块，拿一个蛋打开，取鸡蛋黄，用生粉、蛋黄、面包粉裹上，下油锅煎，两面金黄。成品。烹饪技巧：脆皮蛋裹上粉，油炸后才像带鱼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